知更鸟的抽取建议：第一种情况，打算组建追击体系，可以抽知更鸟来组成依托杀鸟。注意拖帕刚需专武来提供负面效果，买绑解最少需要2斤造价。第二种情况，打算灵替打满混沌回忆，可以抽知更鸟。例如刀塔队中可以把生存位换成知更鸟，组成卡黑软鸟来实现灵替打满混沌回忆。同时软梅最好有专武来恢复全队能量和战绩点。如果你不满足以上情况，同时还是自动挡或者手残党，真心不建议抽取。知更鸟本质上就是追击队或者灵替大佬的补强卡，上限极高但下限又极低。没有软梅的玩家建议优先补软梅。除追击体系外，知更鸟进任何一个队伍，从队伍配速到战绩点分配到出伤时机都要人为控制，错误一点都会出现战绩点不足或者知更鸟大招能量未充满等问题，最终导致少动了1个回合。自动挡或者手残党真心不建议抽，还是留着星穹臭留影小姐吧。